一个茶盘，一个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舅毛师傅。这是我们广西的一位粉丝找到我，跟我说：“舅毛师傅，看你做茶盘足足看了2年了，现在决定下手一个。他要一个无漆无蜡的茶盘，这样显得木头原汁原味。木料要采用上等的酸质好料。都说茶盘要用简约，好用就好。我的茶盘简约又要带点雕刻，特喜欢我雕的蜗牛了。一意又好，除了雕牛，其他一切从简，也要做隐藏式排水口，这样显得更加简洁一点。钱自己给你安排。